杨超越最近通过社交平台向大家展示了她的最新时尚造型，而这一造型却与以往她的形象迥然不同，更加别具一格。在这组暗黑玫瑰造型照片中，我们可以看到杨超越的眼神十分的迷人，仿佛一位性感的魔女。她的肌肤白皙红润，背部的线条优美迷人，散发着迷人的魅力。妆容方面，杨超越展现了出独特的个性，暗黑系风格的妆容更是吸引了大家的目光。着装方面，则是以展示冷白皮的衣饰为主，超好的身材和曼妙的曲线勾勒出她完美的身形。五官方面，杨超越的每个细节都十分精致，她水润有光泽的樱桃小嘴和清晰的下颌线条都显示出她的好皮肤和满分颜值，十分的养眼。可以说她在这一造型中完美的展现了她的妩媚之美。作为一位年轻时尚的代表，杨超越在这一造型中向大家展示了经过细致打扮后的迷人之姿。她的造型不仅展现了她对时尚的敏锐感觉，还彰显了她的时尚与美丽在年轻人中大受欢迎。